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4月7日 AM 新闻，我是嘉豪。今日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您知。国内伫今仔日增加104个本土病例，带病入境有132个，拢是今年以来上界悬的数字。其中新案例桃园电商工作室增加22个。民航局表示讲，国内线的飞行机票已经达到会当起价介绍，一条航线平均会起91块，国际线4月也要来起咯。高铁下晡所发生送电意外，是高雄南仔溪的东南阿摩托厂下晡时间，甲高压电塔弄倒，目前营运范围只有南港到台南。明仔载就是清明节的连假咯，真侪人下晡拢趁时间赶紧去坐车。不过高铁伫下晡的时阵发生这送电的意外，有列车到高雄进前呢，说是雄雄冻点倒铁路登去到台南。目前这个高铁的营运范围只有南港到台南，台南到左营这站路呢，该用巴士来接旅客。为什么会出现这个送电的问题呢？高铁表示讲，这高雄南仔溪东南阿摩托厂下晡伫咧施工的时阵，煞甲这个高压电塔弄倒，造成电线断去，而且这电线佫破伫咧高铁的铁轨路顶头，造成线路压死，目前也等咧抢救。旅客用手机记录高铁到铁路的画面，因为代志发生伤过突然。清明连续假期进前，高铁出状况，地属列车临停，在下晡3点外，高铁左营路段出现供电无正常，列车原本要到高雄，紧急倒铁路登去台南，旅客客满台南站的大厅，苦苦等待专接车到位。我们应变实在有够差的，在北部5分钟，只要5分钟停驶。人家接驳就马上启动了，现在多久啦？高铁左右站大厅有真侪旅客拢在看发车的时间，按过真侪班次业员显示慢分，旅客客满月台，认为高铁应该负起责任，赔偿损失。至少这一趟票应该有，除了要免费搭乘，还有补偿。但是我们真的讲，台湾现在的这种电力系统真的是很大的一个隐忧了。台北的南港车站同款延后发车时间，工作人员无影响旅客解说电力故障。高铁升级紧急应变中心，目前除了变更运转区，南港到台南站受影响的台南到左营站是停驶，改做专接车来运输。现在先把它停工了。现在停工，20号停工了，好不好？好，现在台电这个高频这个供电处这个要跟他谈一下，就请他们要一起救一下，尽快。他们现在正在抢修，就是如何把它复电的。电塔倒去，高雄市副校长关心高铁表示，高雄南仔溪东南阿摩托厂厂区内底下晡的时间，因为电塔倒去，互台电约9 kV 输电线路断去，落在高铁主线顶悬，地属电车线被地条小拍电，目前在紧急抢修当中。记者综合报道。继续来关心国内疫情消息，国内伫今仔日增加104个本土病例，带病入境有132个，拢是今年以来上界悬的数字。本土病例当中，这中和公务处社区群组感染增加23人，另外也有一个案例，就是桃园的电商工作室增加22个人染病。咱来讲到花莲主治病院，即马也有6个人染病咯，其中有3个人是医护人员。指挥官陈时中表示，虽然这病毒是真高恶，不过这感染者大部分拢是轻症的，目前暂时无先行拍算。环保人员伫花莲市区甲主治病院附近所围路，确诊者经过所在大清消，因为主治病院传出院内群组感染，增加6例新冠本土确定病例，其中3例是主治基层医护人员，另外3例是3月底来看医生的民众。那我们的医师就是我们的23628跟23649，也有去跟他们的父亲、母亲做病情的解释。4个人因为接触到23740，所以呢，后来就被染疫。个人新冠本土疫情即马正紧张，7日增加104个本土病例，各创今年以来一天确诊新冠。除了主治病院群组增加6例以外，基隆小吃店产生的警察群组案增加21例，台北上山家庭群组增加2例，新北中和公府社区群组增加13例，树林科技厂群组增加3例，沙丁堡业务馆新增加1例，三峡清幽群组增加2例，桃园舞蹈老师群组增加1例，桃园
园电商工作室新增加22例，大潭电厂群组增加1例，台中喜洲群组增加12例，高雄化工厂群组增加2例，新通报疫调中有8例。目前来讲都没有考虑要升级。以现在的病毒的一个传播速度但很快，可是我们只要把这个重症跟医疗量能把它照顾好，那就能够因应面对这样的一个疫情。本土疫情3位数为5号控管风险指挥中心宣布，为4月初1开始，会使用1比10，也就是10人一组的低化检验，做社区核酸体检量的配套措施，应提升检验数量。在大规模体检时阵，加速阴性个案排毒率。不过，若是急诊手术者的紧急转移病人，依然使用1比1的检验方式。一起上机来做这个 PCR 的操作。如果说都是阴性，那就认定为都是阴性哈。那如果说有阳性的个案的话哈，那就再把这个10支拆开来哈，分别做，看是哪一个个案是阳性这样子哈。但市长强调，目前无升级的考虑，虽然病毒传播真紧，不过 Omicron 依然是轻症较济。那当前医疗量能够好，就应应用。未来开放规划是大步向前，会继续坚持社区防疫模式，和疫情得到控制。记者综合报道。咱来看到家人的部分，家人伫今仔日增加19例，包含这小食店群聚感染案增加4例，卖厝中人还有自信中学拢是增加2例出来。那将油库大家警察局的这个过继续主任拢是1例，还有9例是在防酷热期间发病。市长林右昌也强调，这家人的体检站伫咧年假期间会继续来服务民众。环保局人员搁再来到贵人市警察局进行消毒，并且来到监视区的办公室加强消毒。因为贵人市警察局搁再传出确诊，伊是警察局会计室的主任，案例23634，之前已经暴力伫厝隔离，也毋过毋是伫个行警的斗阵食饭内底画到的，已经是警察局内底的工作场所画到的。也毋过市长林右昌也强调，警察局已经对着必要人力的配置进行调控，袂造成这治安方面的破空。现在警察局就是已经针对他们必要的一个人力来进行重新的一个配置跟调控。那有需要的部分呢，也会直接向警政署来提出资源。所以，贵人市有新增加19例新冠患者，内底4例是小食店工作者，拢是伫客栈小组按照名册找到的，要求出来检查确诊。2例是帮助业者，是进前案例23126的工作上接触的同事。另外，离线中学也新增加2例，也有9例拢是进前确诊的个案所暴力的接触者。可能你自己有受感染，这个没有症状的所以也不一定知道说自己其实是感染。那所以我们非常希望说大家能够踊跃出来进行筛检。另外，中油科大也接到通报了后，赶紧发出通知，有学生确诊。到4月初10，全校2000多位师生停课，改采线上远距离的教学。接获到通报之后，针对校内的学生以及师长做这个快筛的处理。2位同学疑似有阳性，那我们也通报基隆市卫生局。随上为着测试社区稳重的传播链，贵人市要来实施类似普遍的检查，到地方转来执行。医学会执行长王必胜表示，确切的时间甲发放方式还在讨论，不过7月就加20万剂的检查器械送到市府备用。我们原先的这个找到的 case， 那还有就是新产生的确诊，这些匡列、疫调、隔离这些事情继续做。那另外就是社区筛检站，那我们持续的筛检。用这2个方式那让这个传播链能够迅速的这个斩断。王必胜强调，快速检查阳性验是一定确诊，爱做 PCR 确认，后续安排治疗，也有量能的准备，安怎正确使用快速检查，这拢是贵人市府更加重视的。记者综合报道。所有观众朋友看到中部讲到台中食喜酒这个传播链，伫今仔日佫增加11例出来，2天就21个人确诊。这款病例行踪有去到7个县市。指挥官陈时中也讲，安尼是真歹找到感染源。另外，彰化今仔日也增加6例，其中有4例是甲台中食喜酒的传播链有牵连的。另外1例要去到彰化家角免费，家角即摆也宣布讲，到4月初10进前，免费部分拢先暂停。林森病院快泰站外口排真长，并将规矩意识提悬。台中国家歌剧院喜酒传播链爆发，伫3月31日，10例确诊了后，
初一搁增加11个，其中一个23645住台中代理，做过3期疫苗是突发性感染，目前无症状，其他10个是外县市个案。总计目前可内采检184人，有21人阳性确诊。那其中宾客是157人，采检的152人，阳性确诊是21人，另外阴性是111人，还有20个人在采检当中。27位工作人员全数都是阴性。台中另外2例确诊，其中1个还未有暗号，落马到花莲主治病院就诊，目前拢在隔离治疗，相关卡列拢已经完成清消。也阁有彰化县是增加6例确诊，其中4例来自台中喜酒团北联。一个是自营商翁仔某群住地处隔离期间发病，另外一个50岁个案，29要去彰化港会客，劳方宣布即日起到初10停止办理接见。好，那这个确诊个案，你可以看到他是打3剂疫苗，CT 值20几，所以这个传染性其实是相对上比没打疫苗的来得低，病毒量少一点。我们的一个相应措施是改采用行动载具或者是赖接见在不影响收容人的接见权益这个情况下我们来办理。喜酒团北联目前至少影响7县市，加上清明连假要到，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讲，目前前排2000感染源是防疫上一大隐忧。台中会院这里面，我想要厘清到最后是谁传给谁，我相信有很大的困难。一个场合里面，那看是哪一个最先，但是基因定序目前还没出来。那基因定序出来，也许如果有关联性的话，那可能是比较容易来判断了。疫情加剧多变，台中市府宣布，为初二起，高中级以下各级学校全面禁止访客，学校场地也暂停对外开放，先收掉校园防疫。记者综合报道。伫咧桃园的部分也出现新的群组感染案，就是一间电商平台工作室对员工拖到厝内面的人，计共22个人染病，目前还阁伫咧追查因的感染源。这条传播链也拖到学校去有一名台北市立大学的学生染着病。学校表示讲，对4月1日开始，这学校的课程全部改做是线顶教学。针对着这个学生的行为，台北市副市长黄珊珊也批评讲，这个囡仔伫咧家己做疫情调查的时阵，拢无老实讲，也真无公德心，会照规定来解处罚。另外，台北市学校对今仔开始暂停校外教学毕业旅行。那讲到这个新北市的部分，今仔日增加40例，其中有24例是甲中和公务处的群组感染案受牵连，大部分的人拢是无症状感染者。沿路喷消毒水，清洁人员来外大规模清消，因为桃园一间电商工作室个别出群组，为员工亲人到相关接触者有22人确诊，目前也无找到感染源。这个职场的确诊者，那他都有家人，那家人也有衍生出他所就读的学校或幼儿园。这工作室群组去过百回影城大卖场这个所在，环过桃园7个行政区，甚至一度拖到校园。目前桃园有12校3间补习班停课，确诊者班级停课10天，其他班级停课7天。什么时候被通知说要来做筛检？早上。哦，那所以知道需要现在小朋友要停课吗？今天开始停课。今天开始停课啊，会担心吗？会啊，当然会啊，第一次遇到。疫情夜宵一笔警察局桃园市警带1名侦察组要陪病带伊进行采检验出阳性，已经扣了900名接触者，目前快筛拢是阴性。台北市立大学也传出学生染疫，学校证实天母校区1名学生要参加球赛，接触过确诊者采检确诊，全校到4月11拢采用线顶教学。那这位同学谎报他没有做，然后也回报说他是阴性，后来自己不舒服才去买了快筛剂，结果确诊。但在谎报的过程中，他不但跟同学打球、近距离接触，还跑去麻将馆打麻将。那我们认为这样的情况是没有公德心，也是害人害己的行为。台北市新增加确诊个案分布8个行政区，敢若是台中食喜酒相关的都超过一半。文山区一个幼儿园阁出现老师染疫，目前局部班级停课。台北市府也宣布，即马到15暂停办理校外教学毕业旅行加各类跨校大型活动。新北棒球一个国小出现学生确诊了后，三桥一个国小也有老师染疫，要接触过11个班级，全校200多个学生有风险停课1天。
在三峡的这位老师的确诊呢，我们会把他所有老师教过的学生以及他接触到的这个老师，都就是全部采检。那目前呢，我们正在等他们采检的结果。新北疫情滚价一天增加40例确诊，中和一间公寓群聚相关度74例。新北市长侯友宜强调，其中18例被通知采检，大部分拢是无症状确诊。记者综合报道。民航局表示，国内线的飞机机票已经达到会当起价条件咯。等于讲，这平均的起来呢，一条航线会起差不多91块，亲像台北到金门是起超过6%，差不多是爱加150块出来。那准是要出国的飞机机票，民航局也讲4月的起价，这燃油附加费会起3成以上，去到日本东南亚差不多是加200块出来，那飞到欧美国家呢是爱加550块左右。那我先帮你移到这个窗户的位置。清明连假前一天，台北松山机场国内航站客无人，不过对航空公司来讲，今仔靠连假旅客返乡客也是无够，因为国际油价大起，经营压力真大。民航局表示，今年的24月重要公告，国内航空燃油平均价数每公升23块7角9，已经超过调起低限每公升21块7角4，宣布为4月底起票价平均起伏大约4.6%。好几年才搭一次国内线，我们是应该还可以接受。没有，假如自己来的话还好3000多，因为我户籍在金门，但假如全家一回去的话，但负担就会比较大。国内线台北飞金门，日营起价进前每张票2298块，起了后2445块，起伏6.4%。华信起价进前2276块，将起到2409块，起伏也约6%。旅游业者表示，除了油价压力，人事费用压力也袂小，各路行程4月无排除对得起。在国内旅行商品的费用成本上也会跟着反应，5%到1成。另外，国际票价民航局表示也会起，还未正式公布。因为计算公式无同，需要另外计算燃油附加费。目前规划底停飞日本东南亚，燃油附加费将会22块5角美金，起到30块美金，起超过30%，等于一张机票爱加付215块台票。另外，关停飞欧美燃油附加费为58块5角美金，起到78块美金，也起超过3成，一张票爱加付550块台票。日本、东南亚涨幅大概是3成，那长程线的话也是差不多是3成的涨幅。旅游业者表示，稍来除了机票起，可能连饭店住宿费也会起。虽然会当反映成本，不过也烦恼旅游市场的买气会受到冲击。记者综合报道。明仔载是清明连假的头一天，本地家己布袋往回骗乌妈祖的南势公路是爱加开这个巡帮的，所以因为天气歹，4天连假的头2天巡帮拢取消，但有7000人受到影响。这民众无法度坐船赶紧去买飞行机票，还高雄小港机场飞骗乌的机帮拢是客满的，甚至阁爱加开航班。一家6人为车顶落来原本订好船票，准备为高雄坐船登去澎湖。所提前一天接到澎湖亲人告知，当地海象无好，行船无法度驶，搁加订班机，才订完就被通知往返澎湖船班全部停驶，包含高雄的大华轮、家己布袋甲澎湖马经海象南势公路拢停驶。像天气不好，就赶快提早订那个机票啊。刚好是那个船那边也是停海，那个他也是没有开啊。他坐的那班船原本是要嘉义布袋，幸好他有补到机票，所以就是改坐飞机飞台南这样子。因为他本身是嘉义人。那些公路停航，有人要登去家己为澎湖坐飞机到台南，搁转车到家己。下晡伫小港机场也出现后补的民众，飞澎湖的班机拢客满，甲家己布袋港坐船的所在，空海经常比起来差真多。满怀希望要到马公做返乡或是做旅游的乘客来讲，这影响是真的非常的大，但是大家还是考虑到以安全为重。因为当天海浪真大，停航约半年海上南势公路，因为清明连假原定一天加开5个航班，所以因为气象有报讲海象无好，风力7到8级，海涌3公尺以上，决定取消船班。有果受影响旅客7000人，澎湖县府也派人伫小港机场协助。今仔日明仔2天，那民众需求拢应自行。记者综合报道。
高雄市传出停水停电的状况咯，这停电的所在是在小港区，是因为这个碰气去对着这个高压电线害电线压死。不过，在个公山主管部分呢，也个味道专区的民众就无遐尼好运咯，是因为自来水公司的管线长的时间有甲因停水，所以甲这个水道水的水管呢乌甲破去，害因4天内就停水停2届啊。等甲电来将为人客家头毛高雄小港区北林东林调兴路附近透早7点外，因为碰气卡到高压电线，所予当地1910户停电40分钟。还没洗好，他要拖，他就砰，我没电了，我现在还在洗，这样子对我们那个比较不方便。煞毋知停电就困了，暗暝忙老人要变线也袂当去，忙也无路向无电。向无电，有民众透早想要载囡仔读册，铁门也拍袂开，也有民众洗衫一半跳电，还阁停洗。即马真济因为动物卡到这停电状况，应该想办法来应应。接获通知后，即派员到现场处理。于8时28分第一次复电84户，在8时43分复电1826户，所有用户全部复电。台电表示，经过抢修，伫8点43分来电，高雄除了小港区停电，公山主管部分地区甲弥陀全区也停水。一堆垃圾衫无水通洗，这是公山区石潭里面这礼拜拢是安尼，因为水道头一堆水拢无，不止洗衫洗身躯，连去便所拢无水通冲，卫生环境是真受影响，也互里面实在是无法度忍受。2、3工以后，长得寒，拢寒，你看拢寒到手也要疼死。逐日嘛来装水，昨里长是咧讲差不多10点就好啊，但是尾仔嘛是荒凉。民众讲，当地道路拓宽工程已经停水4天，过程当中乌埔管线想袂到修好，阁传出另外一条管线因为地基放气别开，还阁停水。自来水公司表示，为3月2号到4月初1停水2摆，每一摆影响户数拢是9200户，范围拢伫公山区、复兴里、石潭里，还阁弥陀专区甲志愿区、基信里。假如今天没有办法让我们里面可以暂时有水可以用的话，我们就不希望他们再开挖了。里面连续几啊天拢靠水车接水登去用，经过里长协调水公司，伫个初1即天送水，先互厝内底水塔来堵水，因行初2维修讲出来时阵有水通用。记者综合报道。公军第2联队有一台幻象2000战机14日台东发生意外，加在飞行官黄仲凯顺利逃生。幻象战机队经过2礼拜的检查，今仔日全面复飞咯。总统蔡英文也特别去到第2联队视察，而且颁发加菜金，甲国军奖励。蔡英文强调，这寡训练唔但互老百姓会当安心，也互全世界看到守护国家的决心。黄色的气囊就会迅速充气。然后形成一个救生圈，在我的脖子上这边，所以落到海里之后呢，你的头部自然就会一定高于水面。刚刚这个逃生的架甲边仔的马丁贝克单射椅，这是飞行员会使增加存活率的关键。新的空军第2联队一架幻象战机，就是到台东基地执行任务，发生对海意外，加载飞官黄仲凯顺利逃生获救。总统蔡英文调降来第2联队的加油，颁发加菜金。这些战备训练不仅是要让国人安心，更是要让世界看见我们守护国家的决心。我也有信心，在大家的勤训精练下，无论是山之巅、海之滨，我们中华民国国军一定都能够保家卫国。蔡英文表示，黄仲凯认为不乱，坚持到战机失去动力才大声来跳伞，可见平常时训练真精实。另外，黄仲凯经过2礼拜休养，即阵康复状况是良好，渴望重新来复飞。后续1点这边规划，后续会继续。幻象战机10意外发生了后，马上全面停飞，执行天然特检，也加强人员的训练。4月初1正式全面复飞来执行任务。另外，为了强化幻象战机的战力，空军进前以1亿欧元向发方原厂来采买分部，无法飞弹黑工新件来替换旧件。头一批已经在去年11月到台湾，其他会使在今年内全数交付给空军，渴望继续来增加幻象的战力。记者综合报道。
讲到查甫囡仔做兵爱做偌久咧，即马有风声讲未来若做有变动，上紧伫咧2024年才会来施行。行政院长苏贞昌表示，尊重国防部的专业，一切是还未定案。不过国民党的立委就质疑讲，即马若准甲这做兵的时间来延长，恐惊引起民众惊吓。只是讲爱等到2024年过后才来施行，敢是因为总统选举选煞咧？因认为讲这一切拢是选举考虑。朋友是毋是延长？最近引起讨论，也引起越南甲家长烦恼，甚至出现抢做兵的风潮。虽然国防部甲副院拢强调也无定案，不过即马传出预期延长政策倾向2024总统大选进前未实施。行政长苏贞昌是个表示尊重专业，自己的国家自己救，看专制国家侵略邻国不必理由，我们要做好准备。要怎么样准备才好？国防部专业，我们尊重。国防部长柯国成进前表示，政策一定会有准备的时间，没有时间一刀切的问题。尤其政策通过也阁有公告的时间，不过那也立委就质疑，2024年了后才实施，真明显就是选举考虑。我敢预言2024年之前不会演啦，大家家长们放心啦。因为这个执政党是完全以政治考量，以选票考量。过去的经验就是以年次来作为一个区分的标准，所以我想这个的确这样推算的话，2024之后再来推动开始推动这种机会会比较大。军方人士透露，就算疫期恢复到1年，甲理想状态也是有距离。媒体报道，这几年义务官兵的薪水伤过低，士兵每个月不到7000块，甲一万役士兵每个月至少有3万4，差别是真大。所以未来义务役薪水是不是调整增加开销，也可能是政府考虑的因素之一。记者综合报道。人讲战火无情，这罗西亚拍乌克兰的战争到今已经是第37天了。双方一直拢有透过视讯会议伫咧对谈。不过，根据英国军事情报单位的表示，讲罗西亚正咧对乔治亚调兵遣将，要重新点动大兵攻打乌克兰。另外，英国的媒体也报道讲，罗西亚军队本地已经占领车诺比电厂嘛，不过今马因已经脱离，主要原因恐惊是因伫咧乌战交的时阵受到辐射感染。对于俄罗斯方面提出减少在乌克兰基辅北方到边境地带军事活动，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警告，这是伫为下一波攻击来做准备。支持乌克兰的欧美国家也表达相关的看法。Russian units are not withdrawing, but repositioning. Russia is trying to regroup, resupply, and reinforce its offensive in the Donbas region. Russia maintains pressure on Kiev and other cities. So we can expect additional offensive actions, bringing even more suffering. 另外，英国广播公司 BBC 引用军方的消息来源讲，俄军会对乔治亚共和国的驻军来调兵力，弥补这一个月以来的耗损。随上也不甲俄罗斯交战的乔治亚，除了拒绝加入经济制裁的阵容，朝野党派也无同意乌克兰所讲的开辟第二战线来分散俄军兵力的要求，和乌克兰是相当不满。根据独立的英文《莫斯科时报》分析，俄方谈判团队提出减少军事活动的讲法，伫俄罗斯国内引发主战派强烈的不满。主战派认为，促使乌克兰去纳粹化、加去军事化目标无完全来达成，俄军应该加强攻势。不过，支持普廷的非政府智库政治资讯中心是认为，为了结束这场战事，降低军事活动是真困难，不过也是非常重要一步。克里姆林宫发言人佩斯科夫也讲，和谈会是一个真长的过程，无可能一夜就具体结果。俄罗斯国内各方拢应该爱保持冷静。另外，在其他事态发展方面 ，BBC 报道指出，俄军已经脱离进前占领的车诺比电厂周边。也有根据也是非官方的俄罗斯文团电信社进前传出，车诺比电厂30公里范围内的隔离禁区有大火发生。乌克兰官方已经证实这是假消息。国际新闻，徐嘉玲编译。罗西亚总统普廷昨宣布讲，无友善的国家若唔用卢布交易，就无要将物件卖互因，而且会停止这天然气对因来出口。
德国、法国拢表示讲，这合约顶头白纸写乌字，拢是讲用后圆的，而怎会当适用背信的，要来政治强恐吓。若讲到罗西亚拍乌克兰战争已经超过1个月过了，罗西亚即摆也宣布讲，先暂停1天，互民众会当去投降。乌克兰第2大城哈尔科夫前线萨尔季夫卡30日被俄军的飞弹攻击，攻击当地加附近一个上大住地区，3-4万民众天然气的供线被切断，还佫造成大火，几60间店被烧坏去。即天，俄罗斯总统普京也正式签公文，实施顶礼拜伊讲的，无优先的国家买天然气要用劳保付钱。Сегодня мною подписан указ, который устанавливает правила торговли российским природным газом с так называемыми недружественными государствами. Именно с этих счетов будет вестись оплата газа, поставленного начиная с завтрашнего дня, с 1 апреля текущего года. 普京的理由是因为欧盟国家违反国际法，冻结俄国央行的外汇卢比，才要求用劳保付钱。也甲德国总理肖兹讲，安尼无违反合约。德国的应变计划是，有必要就轮流供电。Je vous confirme que les contrats en euros doivent être payés en euros et seront payés en euros. Klar ist aber, dass es für uns keine Form von politischer Erpressung geben kann. 即天俄罗斯宣布马里坡停火，和平民撤离。45台载着人道救援物资的巴士赶往马里坡，撤出受困的平民。不过，大家对俄国停火讲法拢真怀疑。目前马里坡还有17万人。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伫个比利时国会视讯演讲的时阵讲，马里坡已经被围城4礼拜外，俄军关闭所有的通道，连海上的通道也拢切断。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译。马来西亚对4月初开始要求入境的游客，要准做过2档疫苗，而且伫入境前2天有 PCR 采检阴性的证明，入境马来西亚了后就唔免隔离。新加坡的规定讲是做过2档疫苗了后，入境唔免隔离，也唔免体检。那香港的部分是取消澳洲、加拿大、法国等9个国家的航班禁令，不过也是要遵守因的防疫规定，才当入境的。飞机慢慢接近航厦，接受机场的欢迎，因为这是过去2日来第2到马来西亚吉隆坡国际机场的海外航班。And during 2 years, impossible to come here, impossible. And suddenly, very good idea, open again. So I'm here for the first day, and very happy to be here in Malaysia again. 马来西亚为4月初开始重新开放边境，游客完成做新冠疫苗，入境进前2天内甲入境的时阵，PCR 体检阴性，入境就免隔离。马来西亚进口疫苗除了 WHO 世卫组织批准授权的疫苗以外，也有台湾的高端疫苗。因为观光产业是马来西亚经济收入的一大来源，2019年的旅游业收入就占 GDP 15.9%。伫所过2日了后，望用重新推进观光经济。同款伫7月开放国门的也有新加坡，拿做2剂疫苗旅客入境了后免隔离甲体检。进前疫情正严重的香港，是伫同一天取消澳洲、加拿大、法国等9个国家的航班禁令。I've been waiting for the entire 2022 so far. I had planned to come here December of last year, but has been delayed until now. So I don't know. I feel anxious, but I feel really happy. I get to see faces I haven't seen in a long time. 香港政府规定，入境民众要有3种证明：做2剂疫苗甲做疫苗证明文件。入境进前48点钟体检阴性证明，入境了后带来检疫饭店至少7天暗时订房证明。公司新闻陈时东编译。讲到斯里兰卡这个国家，最近这几个月咧，也出现欠民生物资甲欠人权的问题，有几多百名的民众去到总统的官舍外口抗议，要求现任总统就要落台，甚至伫体操搭发生警民冲突，有54名示威者去互警方掠去。斯里兰卡总统拉贾帕克萨位于吉隆坡米尼哈纳主题区的官舍，拜四暗组织几百名示威民众。提蜡烛甲标语表达因特别活不落去心声。මම මේ රජයට කිසිම බරක් නැහැ. බරක් තියෙන මට හොඳට මිල මුදල් තියෙනවා. මගේ හැබැයි මිල මුදල් වලින් කිසිම වැඩක් නැහැ. මොකද මට තියෙන කොච්චර පර්චේසින් පවර් එක. ඒ කියන්නේ මට සල්ලි තිබුණත් බඩු ගන්න බෑ. මට පෙට්‍රල් ගහ ගන්න බෑ. මට ඒ වගේ මේ උදාහරණ කීපයක් කියන්නේ. මට ගිහිල්ලා ගෑස් සිලින්ඩර් කිවරයි ගෑස් එකක් ගන්න විදියක් නැහැ.
原本平和的吉罗市菲报名警方发射催泪瓦斯。钻强烈水条，佮以棍仔去赶示威者了后，就变调啊！受气民众冲过路障，拆掉居民的围墙，将砖仔摕来攻击军警。佮有2台军用巴士甲1台警车抢修掉。混乱的场面继续到初一的透早，才总算得到控制。警方表示，至少有54人被逮捕，讲因是有组织的极端分子，想要制造无政府状态。总人口2200万人的斯里兰卡，最近几个月来外汇危机所引起的民生物资甲欠能源的问题，和民怨冲到上高点。批评者将目标指向执政当局的贪腐甲亲戚关系问题。拉贾帕克萨上台了后，伊的兄弟迪拉转拢做主要部会首长，一连串错误事情，造成国家连买上基本的进口物资的钱拢无啊！老百姓一天13点钟无电通啊用的困境，看到就要悠长到16点钟。也毋过总统甲因的部长，毋但是免受停电之苦，而且家庭成员像家人毋知影因偌有钱，一直咧电好价。Dana, Pitina, Pitina, Palm Pitina, current na gas ne, gas salt polling in the Larantin. 加油站逐工拢是排甲长，30多度烧热的气温之下，为了要煮饭用的家事，一排就是几啊点钟。过去几礼拜已经传出有5位年岁较大的人不幸伫排队途中昏倒死亡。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加拿大伫19世纪末开始，大约是100多年，政府捌利用教会伫咧管理学校，强迫教这原住民的囡仔同化。旧年，搁伫咧真侪间学校的位置内面找到原住民囡仔的墓。天主教的教宗方济各31有见到即寡迄当时无来死亡的代表，而且这代表拢已经大汉咯。伊是希望讲会当来化解这场误会，甲因达成和解。不过代表认为讲，教宗本人就要亲身去到加拿大，替这教会伫咧这段历史当中的所作所为来甲因回释的。加拿大原住民代表甲大数学校幸存者31伫梵蒂冈甲教宗方济各会面，原定1点钟的会谈，用2杯时间才结束。了后，代表一路拢鼓金唱原住民歌曲，踏上圣彼得广场，肯定这摆会面对了旧和解有帮助。I feel that the Pope and the Church has expressed a sentiment of working towards reconciliation. He shared words about the shame and sorrow that the Church feels for the history concerning the unmarked graves. 为1874年到1996年这100多年期间，加拿大政府借着全国各地上100间公立大数学校，同化原住民囡仔，多数托付予基督宗教教会团体管理，然后做册入学的原住民囡仔超过15万人，定受到处罚、苦毒，甚至性侵。真侪人无过回到原生家庭。去年5月，几下个大数学校遗址发现200多具囡仔的遗体，带伫无名的墓仔。佫较是这段黑暗历史的见证。幸存者团体当兵要求教宗亲自来到因的土地，认证这段历史甲教会搬因角色，佫爱道歉。目前教宗还未亲嘴答应。Our preference is for the Holy Father to come to Canada, apologize on Canadian soil, and do it on one of our territories. I spent 14 years of my life in 3 different residential schools. Tomorrow is my birthday. That tomorrow will be the first day of reconciliation. 教宗为3月2日起连日会见因纽特美地顶各个加拿大原住民族代表，听因的受害心情。当地时间4月初1，也个接见全体成员。代表希望到时阵会当得到更加清楚的回应。加拿大总理杜鲁道30拜访原住民社区，宣布各拨款290万加币，大约6600万台票的经费，协助探测和调查寄宿学校无名墓仔的真相。公司新闻是会中编译。央行宣布要调悬基准利率，也予学费贷款的利率变悬咯。教育部今日表示，会补贴学生就学贷款的利息，大约有396000个学生会受到抵应。讲到这个就学贷款的年利率是对本地0.9%调整到1.15%。教育部表示会投入2亿元来补贴学生的学生贷款利息，有办学费贷款，也搁伫咧读册学生会因为调
将这基准利率增加这个利息负担。另外，若准出社会了后呢，平均一个月赚无到4万的人，也会使申请上长8年，然后交本金加利息。那利息的部分，教育部也会甲您补贴。根据调卫福部的统计，讲这2020年台湾自闭症的人口超过16000人。今摆有科技公司发现讲，因伫咧工程方面比别人更加认真。民间团体也呼吁政府着爱放任新种者的保障物件，达到真正的工作平权。对于验零件、校正影像、操作设备、自闭症的员工，伫咧科技公司做工程师，做3-5年的时间，这速度甲品质袂输自侵员工。DTM 跑那些测试项目，让 driver 通过验证，结果比较明确。OK 就是 OK，NG 就是 NG。然后部门的人、同事、主管人也蛮好的。实际上，他们真的来上班的时候，他们是比较敏锐的。在一般人都已经测试完一个 cycle 之后呢，那他再去做检测，他还可以再发现问题。加自闭症的员工也有人叫因星儿，因虽望伫咧社交、情绪、认知有欠缺，不过专注力甲顶真的程度，有诶平一般人加几落倍。有企业肯定因的特殊专长，8年前开始找因成立特殊部门，即阵阁要招30位继续投入工程相关的工作。不过民间团体认为，疫情之下，新种者的就业机会阁较少，呼吁政府爱放宽全国义务单位聘用新种者的名额。大部分去互接受的拢是这个肢体障碍，真少讲因看到因的优点，智能方面的问题的囡仔，所接受到的工课拢是类似一寡清洁的部分对劳动部的资料来看，去年5月份疫情爆发，全国义务单位新种者聘用的人数86000多人，其中自闭症有1500多人，占1.8%。到去年底总聘用的人数加2000多人，自闭症加154人。劳动部表示，准若要扩大招聘名额，爱个凝聚社会共识，修法讨论，即阵会先甲遐要被补助的单位保护条。记者阿敏珍、张玉诗台北报道。讲到同性伴侣伫台湾虽然会当结婚，不过收养囡仔的权利却是有未解阻碍。按照目前的法律规定，这同性伴侣是无法度做伙收养无血缘的囡仔，嘛代表讲，若准其中一个伫咧结婚进前有收养无血缘的囡仔，结婚了后，伊的同性伴侣也无这个囡仔侵权。今仔日立法委员和民间团体做伙召开公听会，甲中央部门讨论修法的方向。今年正月，同性伴侣韦伯甲苗伯经过长时间的诉讼，正做全台第一个收养无血缘囡仔的同志家庭。台湾同性婚姻合法化，不过同性伴侣敢若会使收养有血缘的囡仔，袂使共同收养无血缘的囡仔。这代表若是有一方伫结婚前收养无血缘的囡仔，婚后伊的牵手是无法度有囡仔的侵权。其中一个家长万一不小心出了什么样的状况，其实另外一方就会没办法有照顾这个孩子，因为他变成其实在法律上是个陌生人。我们最近有一对同志伴侣，他们即将要做法院送检，但他们其实是未婚，他们知道现在的法令就是已婚的就是不能来收养，他们很想要结婚，但是因为有这样的法令的限制。学者指出，欧美国家有真侪同志收养的经验，已经有研究指出，同志家庭的囡仔甲异性家庭的囡仔相比拼，并无明显的差异。卫福部甲司法院分别表示，已经有开放相关准备甲支持的态度，但是法务部表示，也佫需要研究共识。社家署其实在106年已经是完成了修订单身跟同志收养服务的这个工作指引，还有收养人的亲职准备教育的课程。要放宽同婚关系得以共同收养子女，或是一方要收养他方的养子女。我们认为是符合人格发展的自由跟平等原则，本院乐观其成。民团伙伴们，还有包括委员所提出来这些困境的这些的话呢，我们也有了解。但今天的意见呢，我们会再做充分的思考。法务部表示，社会当中确实也有真侪无同的意见，社会经验嘛是需要评估的部分，会继续收集各界意见，提出检讨报告说明。记者郭本正派文台北报道。
目前伫咧台湾的外籍移工大约有66万人，有真侪移工烦恼讲有薪了后会去互头家洗头路，所以伊就选择偷偷走离开。非营利组织关爱之家这13年来服务超过700位移工囡仔。今摆这个甲人帮助的故事，也去互翕做纪录片，带观众朋友做回来看。新生命出现，互囡仔的父母是真欢喜，不过也因为老母的身份是充满无奈。虽然台湾法规明定头家袂使以有薪为理由甲移工洗头路，不过也是有人互头家讲袂使有薪，造成袂少的女性移工真正有薪了后惊互洗头路，只好来独走将这4年的移工。不见得都是什么单亲妈妈，这些妇女她一怀孕，她很担心就被遣返，没有钱赚，市场很大，价钱又比较高，所以大家都到后来就选择我跑掉好了。杨姐姨在1986年成立关爱之家，为爱滋朋友、落难的外籍人士甲非本国籍移工来提供照顾。近13年来，更加照顾过超过700移工的囡仔，无论是接送有薪的婚姻人，照顾囡仔到接生，拢是定定爱做的。生 baby 然后在这里，然后都洗，然后baby 肚子就死了。这款的故事，互导演蔡家全拍片正做怪咖系列的纪录片之一，希望互更加多人知影非本国籍儿童所拄到问题。把这么多人托付在自己身上，真的是很不容易。当然也是想要再更深入的让大家看到移工他们移工父母跟宝宝他们的处境，他们背负着这些的就是中介费，然后没有薪水，他请了产假，他怎么过活？然后孩子出生以后没有任何的补助，他怎么活下去？好友大众关心社会各个所在议题，影片的主角杨姐姨也讲，未来继续帮助更加多移工加弱势族群，打造充满爱的所在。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市政府今麦拍算要修法，针对着5万外件早期的违建，若准有损害，今麦是袂当甲征收，而且有公共安全记录的，也会大声甲拆掉。对关的所在看起，正在厝的厝顶拢有架起阳台加窗仔门，四围拢看到违章建筑。1994年之前，台北市的基准违建拢有翕相列管，带好会当修理，袂强制拆除。伫即马台北市政府准备要修法，禁止基准的违章建筑修理，只要发现违规，会优先提报拆除。目前基准违建列管大概有5万件，只要他现场可能有在施工中，或是正在做，或者说我们发现他跟我们修正法规以后是不一样的，那可能都构成他有修缮的行为，那当然可能就会优先来处理。若是违建修理爱随拆，只要厝有倒去、凹去，经过专业评估，认为有公共安全的疑虑，也会查无拆除。要慢慢淘汰基准的违建，不过家己修理要安怎认定？监管处讲，除了靠巡查员注意，也要民众兼顾反映。当然我赞成，就是要拆嘛。像台北市的房屋老旧，这是未来一定面临的问题嘛。你不觉得违建泛滥吗？而且危险程度非常高。那违建搭起来都是出租，房东既得利益，可是他们并不维持安全。台北市政府这项新政策，有真侪民众表示赞同，认为对减少违建、降低公共危害有帮助。因若基准的违建无法度修理，伫咧房屋买卖市场可能就较无价值，对租厝的市场也有影响。顶家通常提供的是一个相对比较便宜的租屋供给，所以如果说在这种租屋供给的状况之下的话，可能未来因为数量减少，所以会有很多的租客他可能被调整租金，亦或者是说他可能被迫要去转进更差的一些标的。如果若是无违建了，影响真侪租厝的人，厝势会开更加多，负担更加重，或者是牺牲高大的品质，找较俗的厝。伫新法正式实施进前，相关的配套也会考虑。记者综合报道。高雄的电顶材场有89年历史，是全台湾唯一现有的日本总机堂。高雄市政府已经甲伊订立做历史建筑啊，不过社区的居民伫今仔日去到现场抗议，因反对有民众锁伫厝的边仔，认为安尼影响到地方的发展。文化局表示讲，其实这个建筑物捌做过学校甲市场，征收了后的用途会好好甲居民沟通。反对民众做设伫阮兜的边仔。
高山居民口报条画声，因讲的冰种所就是这间电电材场。这是日本时代办出山的礼堂，有89年历史。不过5年前，市府登录做历史建筑，来抗议的居民真反对。大家嘛感觉摸摸啊，倒一个愿意嘛。市府的时阵，包括历史学者是恁的心咧鉴定的时阵，恁是毋是有考虑到身着阮的心里面的心声呢？民众质疑，即马建筑旧伤佮破烂，4颗位啊定定有人弹粪扫，所以希望拆除。其实战后，电电材场要改做学校佮公有市场，因为人口变少，伫2014年废止。文化局表示，最近已经完成修复设计，要向中央争取经费。如果它修复再利用了之后，它不一定，因为其实它以前虽然是葬仪堂，但是它整个过程还有市场，还有曾经做过教育设施，它的再利用是什么样的方式，其实可以符合在地居民的需求。葬仪堂在台湾被保存下来，就只有日治时期就只有这一个。那高雄本来有一个机会可以去做一个先驱去保存这样一个以前的这种礼堂式的建筑物。文书团体表示，电电材场是装饰艺术的风格，有萧阳园的案例，伊的钟声会值得期待。不过，居民提出3个月时间，互因交代，文化局会继续甲居民沟通。记者陈嘉文、罗维做高雄报道。文创商品伫这几年台湾内面是真死行，不少人开始对工艺创作有兴趣。台湾工艺研究发展中心去年就创办生活工艺杂志，希望会当将咱台湾的工艺技术推广予众人知影。无论是手工制作的木工艺术品，还是原住民的编织作品，透过技术，让人看到台湾工艺的价值。台湾工艺研究发展中心除了长期推广文化工艺产业，佮创办生活工艺杂志，希望让更加多人更加明白工艺。借由文本比较系统化的一个归纳跟理解，那用生活的角度来touch到工艺我们这次比较特殊的时候，我们不以工艺很教条式的当中一味在谈论工艺而是在生活系统当中让民众可以很轻松的在生活的步调节奏当中来理解到工艺。这届佮特别邀请艺术家王霞君做第2期杂志的封面人物，而且在现场佮大家分享文化唔那需要传承，更加需要创新。对于我们将来的创作，我想是很大的鼓舞作用那么像我做很多的，最近做非常多的茶具的创作，基本上大概都从我们非常喜欢的这个所谓的茶道的这种仪式里面，去找到很多的议题，找到很多的这个创作的灵感。那么从这里面把它导出跟现代都会能够对话的一种意象。主办单位希望大家透过故事，会使知影工艺的意义、参价值，也对台湾工艺有更加多的兴趣。记者对君和新竹报道。对于家己出身的画家陈定波已经过身75年啊，家己市美术馆甲陈定波文化基金会等单位咧，有做伙举办一个精简陈定波甲画图的展览。除了有画家的创作，也有伊甲其他艺术家朋友陪身往来收藏。这个展览结合着文学、音乐，也有剧场，希望民众会当透过无同款的感受来认捌这位真重要的台湾画家。一张一张的相片甲资料，呈现家己出身的出名画家陈定波的过去。陈定波文化基金会去年捐50件收藏，予家己市美术馆。其中有15件是陈定波甲朋友的陪身往来，包含像林玉山、然后张李德和林玉书等等的该时代的这些创作者们，他们是如何相互交流跟相互创作？那这些作品它作为礼物，那他们又是如何去收藏的？除了可以看到陈澄波的作品之外，也可以看到陈澄波还有当时的艺术家的一些连结，然后彼此的馈赠、交流等等。那我觉得是一个很有意义的一件事情。将近100件的作品甲文件，要让民众欣赏甲了解陈定波以外，家己市美术馆嘛头摆邀请无共领域的艺术家，希望民众有无共看展览的体验。能够那么近距离的跟画作站在画作面前，然后知道看他的画，
心里是真的觉得还蛮震撼的。美术馆其实大多都是着重在视觉艺术的表现上面，那借由文学、音乐跟剧场，其实也能够开展出不同的这些艺术创作感知上面的这种体验。美术馆表示，伫这届陈丁波的展览当中，唔但有伊的收藏甲作品，嘛是75年来头摆用系统化的研究展出，除了要互看的人了解陈丁波对艺术的影响甲重要性，嘛希望会当用在地的观点传承家己的画图精神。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您就知。宜兰到新竹对14度到16度，苗栗到云林对14度到18度，嘉义到屏东对15度到24度。宜兰花莲台东对15度到20度，平湖金门马祖对10度到18度，还有未来3天的气象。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咱再会。